今天我去给丧彪那个大儿子小丧彪送猫粮嘛，我把品牌寄给丧彪的猫粮截胡给他大儿子了。真是对不住啦！他现在真的是不缺好吃的，我跟你们说。而且我发现流浪猫真是由俭入奢易，由奢入俭难啊！我刚把丧彪捡回家的时候，你说我给他吃啥他不吃啊？给他吃啥他都吃。现在，哎呦，冻干啊，要吃刚开包的罐头，哎，要吃不掺水的。我真是，我就把割完寄给他的山林黑猪拿来给小丧彪喽。小丧彪现在受伤了嘛，正是需要营养的时候。我研究了，这个很合适。你看哈，普通的白猪是吃猪饲料长大的，油脂高，对吧？黑猪不一样，黑猪吃的是天地精华，还天天在山林里跑酷，它那一身的腱子肉就都是低脂高蛋白的，就更有营养。不行，太饿了。来，别着急。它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加了多重益生元，而且还是烘焙粮，就吃起来也不用担心有任何负担。确实，这个黑猪难道就是香点吗？小丧彪。咱们吃的也太急了，这也你看它多乖啊！其实小猫真的聪明的很呢，它知道谁对它好。你看它一看见我就喵喵叫，我怕它压力太大，你知道吗？我就跟它说没事啊，咱们在这慢慢养病，就先不用担心钱，这些钱回头我都记它头上，这辈子还长，慢慢还嘛，对吧？哎，后来它就不叫了，它就老是趴着了。现在我跟医生商量的是先住院1个礼拜看看情况，如果恢复的好呢，我就把我的茶室收拾出来给它，让它单独住着，然后接着养病。如果恢复的不好，就继续住院。